房前屋后种瓜种豆，这种以往乡村特有的景象，将有望成为广州市一道新的都市田园风景线。近日，当地启动了城市小菜园工程，市民可以线上请教农业专家，打理自家的阳台菜园、天台菜园，实现阳台种菜梦。番茄、辣椒、菜心，您有没有想过自家阳台上也可以种这些呢？近日，广州市启动了城市小菜园工程，鼓励市民自愿自主利用门前、阳台、房顶、庭院等可用空间建设小菜园。市民可登录广州城市小菜园小程序，购买绿色环保的种子、有机肥等小菜园必需品。认识下啲植物咯，同埋整个生长过程啊，同埋佢自己亲手去种嘅话，知道。比如粮食啊，嗰啲来之不易咯，多得粮食。种一些比较很容易打理、很粗生的一些叶作物，比如薄荷，还有这个番薯叶。从播种到收的话，最快的话，好像我们苋菜每天浇水1到2次都可以，20来天可以做成收成的了。如果在种植过程中遇到任何问题，市民可以随时登录广州农博士平台求助，平台会有专家免费为大家远程排忧解难。比如说病虫啊这些情况呢，他们可以通过拍照片、小视频上传到我们这个平台，然后呢，我们在线的有386名专家，会在2小时内进行反馈。据了解，城市小菜园是城市可持续发展的一种生态模式，在广州越秀区，多所学校已率先建设试点，累计种植超过20多种瓜果蔬菜。利用我们学校的教学楼的这个天台，开辟和建设了近400平方米的小菜园，培养孩子们那种爱绿、植绿、护绿，也引领孩子们呢以劳立德。